找出6个现代物品。哦，那就是说要在这一张古代的图上找出6个现代才存在的物品呗。呀，你还不知道吧？辉哥，我别的本事没有，我眼神那是出了名的好。这种游戏根本难不住我。来，咱们一起看看啊。先放大，从左上角开始慢慢找啊，找。这是什么呀？看着像是一个无人机。我去，离谱啊！这么大的无人机，这要真搁古代出现了，不得载入史册？还以为外星人来了呢。好，咱们继续啊。哎，等会儿，这是灭火器，找到了，又找到了。灭火器肯定是现代的呀，这游戏就不能整点有难度的吗？那真是的。图片上方应该是没了，再往左滑一滑。啊，这是什么东西？红里透着蓝的啊，那没看错的话是悠悠球吧？这是。等会儿，据我了解呢，古代确实有悠悠球，但是人家那是木头、金属或者陶片做的，也没有红里透着蓝呀。咱就说，好，接着再找图片中间的部分，好像没什么问题吧？哎，真是瞎子呀！啊，玉儿，你说啥？我说，那中间那不就是一个？哎，我找到了！你看这几个干活的人，他们头顶上戴的不是工程帽吗？嘿嘿嘿，被我发现了吧 ？Nice 啊，又找到了一个。别急别急，最后2个隐藏的肯定深。这个东西不对劲吧？五颜六色的，肯定是个现代物品，看着像是一个相机。不对，那是信封？也不对啊，那这行吧，我不跟你耗着了，我先找找别的。这几个人竖着大拇指在干嘛呢？给我点赞吗？这是？我去，这是？哦，最后一个原来是这个裙子。啊，错了，那是什么呀？连衣裙。辉哥，你好像个大傻子，这明明叫包臀裙。这我又没穿过裙子，我哪知道它叫什么呀？对不对？对。不过我倒是对这几个人挺感兴趣的，都懂吧，小伙伴们？什么意思？哎，你看你装糊涂呢，这不是点赞的意思吗？非得让我明示出来。大家伙不要忘了给视频来个长按点赞型的推荐哦。这最后一个，那到底是什么东西呀？周围有3条狗，都在盯着这个东西，莫非？我去，还真是罐头啊！哎，小伙伴们，其实我还发现了一个小彩蛋，你们看这些人拿着木头棍在打什么呢？没错，小木牌上写的是策划，这游戏策划狠起来连自己都打呀。但是现在咱都不兴这个了，我们现在都是发电邮。来，小伙伴们都拿出来你们的看家电邮，争取摇倒每一个游戏策划另外还可以在评论区输入菜狗一起来嘲讽辉哥，他实在是太菜了，小伙伴们，这我早就受不了了啦！都别听他的，这是我的主场啊喂！好，咱们来到下一关，还是找出6个现代物品，利用老办法从左上角开始。哎，这不就看到一个篮球，这对吧？好，往右再滑一滑。这是空调，嘿嘿，被我发现了吧？很简不是，那空调不对吗？那空调排风扇呢？好像只能输入4个字。有了。空调外机，你别的本事没有，倒是挺会跟我咬文嚼字呢，搁这。继续，向左下找，地摊上摆的这是高跟鞋，这100%的是现代物品呀，小意思。我找又找到了，这是电视还是电脑啊？电视，不对，那就是电脑。也不对，难不成是我看错了？不可能呀，这。再来试试电视机呢。我勒个去，我真服了啊！策划，你这好，还有2个，再放大一下，仔细找找。等会儿，这东西看着怎么像电饭煲呢？哎呀，果然没错，隐藏在角落里，还差点没让我发现。还剩最后一个，在哪儿呢？图片最右边。这个灰不溜秋的长条是什么？看的也不是很清楚啊。隐藏在房顶上，难道是天线？我去，这游戏再玩下去，我这出了名的好眼神迟早要变成老花眼了呀！好，兄弟们来开一把游戏哈，只要等到进度条满了，咱们就可以进。来，这怎么进不去呀？哎，我说这进度条怎么还往后退呢？故意不让人进游戏的是吧 ？What the fuck？ 哟呵，不能玩的游戏，怎么个意思啊？你这游戏又不打算让我玩了？那你是怕不知道我有多犟是吧？我今天我就偏玩，
失败了哈，没关系，咱们再来一遍。啥游戏也还不让人进了？那你是没遇见咱辉哥游戏解说？既然进度条会往后退，那肯定是有破解之道。让我点点屏幕里面的东西哈。哎，这好像是一把改锥吧？那不就有了吗？用改锥把进度条两边的螺丝给拧下来，进度条好像就变成活动的了。那我这么一转，我这不就过关了？等一下，点击其他区域退出，这是让我随便点击屏幕？那我点提示行不行？臭不要脸！开个玩笑啊，兄弟们啊！作为高玩，我保证绝不看提示。既然让咱们点击其他区域，那我就点击其他这2个字，保证是没毛病的啊！怎么样，过了吧？哎，再看一下哈，一个是点我，一个是不要点，但是这个不要点明显不对劲呀，这么多箭头指着它，我非点一下试试。说了别点，咋这么叛逆呢？哎，我就叛逆，我就点了，怎么着吧？是我被情绪左右了，这次我老老实实的点我，这回总行了吧？你以为这样就能进游戏吗？要不然呢？哎，你这不欺负老实人吗？兄弟们赶忙在评论区发送一个愤怒狗啊，和辉哥一起向他表示愤怒。我敢保证，过关的方法绝对就藏在这里面。让我想想怎么进入游戏啊！进游戏，这个进游戏能拖动哎！我说，那我把它拖过来，这不就变成进游戏了吗？这回没问题了吧？还什么不能玩的游戏？这么大个4个字的开始游戏摆在眼前，我看你还能有什么幺蛾子？我就玩了。哎，不是，这是让我玩3选1，简单。这样吧，要是我猜错了，我今天我就如你们所愿，咱们电摇随便发。但是我保证我不会给你们这个机会的，看好了。那我就猜开始游戏在左边的杯子里。淘气，让我猜错了。不过你们先别着急发电摇啊，我这回我猜他在右边，绝对没问题。失败，又机灵鬼又跑了是吧？这回我猜中间。你们逗我玩呢？故意让小伙伴们发电摇嘲讽我是吧？那就右边、中间、左边。我玩你们！不能着急，不能愤怒啊！心中默念5个字：我是大聪明，我是大聪明。哎，我找到通关的方法了，你们来看，只要我将右边的杯子拿起来往中间这么一放，再把左边的杯子也拿起来，3个合在一起，它就会跟消消乐一样消失。这开始游戏这不就出来了吗？还跟我耍花招。来，小伙伴们，这么聪明的辉哥还不值得你们来一个产品的强推荐吗？所有支持我的小伙伴们，今天辉哥我请大家吃外卖，来。你以为这是正常的进度条吗？不然呢？呀，又跟我玩后退是吧？看我小手这么一转，直接进入界面，还想坑我？没门儿！这么多美食啊，大家随便挑。哦哟，不对劲，怎么都还打烊了呢？而且其他功能也都没开放。你这游戏不会又想欺负老实人吧？不存在。让我看看啊，所有店的营业时间都是18点开始。哈，老套路。看我把这个18点往12点30上面这么一拖，那这时间不就变了吗？那个啥，咱们吃烧烤怎么样？直接真香烧烤店走起。哎，不对，不是真香烧烤店吗？怎么全是烤臭鳜鱼、烤臭榴莲、烤臭豆腐，甚至还有个烤羊肉串的签子？没关系啊，小伙伴们肯定不会嫌弃的。这样吧，每样我都来点儿。不对呀，怎么买一份就不让买了？起送价1000块，你这让我怎么凑啊？难不成是想让我买1000根羊肉串签子？你这商家太黑了吧！直接给你个烤榴莲，抽晕你！哎，这家伙被抽跑了，那我们就能正常下单了呀。看见没？检测到您所在的区域信用良好，限时为您开启先吃后付的功能。好家伙，这波白吃不要钱啊，兄弟们！就是吧，他这送达时间怎么需要1年？难不成这烤羊肉串所需要的羊还没出生呢？小伙伴们，不是辉哥我不请大家啊，就是这个送达时间太慢了，要不你们再等等。当然了，如果谁知道怎么样加速这个送餐时间的话，也可以在评论区告诉我哈，拜了个拜。